之道，为师者。大家好，我是你们的挚友小关，很高兴又和大家见面了。小明是名年轻白领，近年来小明早上上班经常迟到，上班时精神不能集中，老是想打瞌睡，工作业绩下滑。小明一家意识到了问题的严重性，要求小明到医院就诊，查查身体出了什么问题。医生问了小明几个问题，是不是睡觉有打呼噜，睡觉时有没有磨牙，晚上有没有入睡困难。小明有点困惑，胖子睡觉打呼噜，这难道不是睡得香吗？医生进一步给小明做了 PSG 多导睡眠监测，最终诊断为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 OSAS。 这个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是啥毛病啊？不就是睡觉打呼吗？能有多严重呀？还需要治疗吗？接下来就听小关好好说一说。在开始今天的节目之前，希望大家能点点订阅和小铃铛，您的支持是小关最大的动力，感谢大家。我们的睡眠分为4期，其中1入睡阶段，2期为浅睡眠阶段，3期为深睡眠阶段，4期为持续深睡眠阶段。睡眠质量的好坏是由深睡眠的时间长短决定的，也就是3、4期睡眠时间越长，睡眠质量越好，而与打呼噜没有任何关系。恰恰相反，打呼噜不但不是睡眠质量好的表现，而是一种很常见的病态睡眠。早在1994年的国际鼾症研讨会上，就给打呼噜了一个明确的定义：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打呼噜为一种疾病。睡眠相关性呼吸障碍又分为5亚类，包括1阻塞性睡眠呼吸疾病，2中枢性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3睡眠相关性低通气疾病，4睡眠相关性低氧疾病，5打鼾和睡眠呻吟。其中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是目前比较常见的睡眠相关性呼吸障碍原因之一。睡眠中呼吸停顿10秒以上为一次呼吸暂停，1小时的睡眠中出现5次以上的呼吸暂停，或者在一夜长达7小时的睡眠中，呼吸暂停的次数达30次以上，即可诊断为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有人说白天累了晚上才会打呼噜，其实这也是没有科学道理的。鼾声是由喉部发出，所以根源在气道，气道狭窄才会随着呼吸出现声音。白天我们处于清醒状态，喉部的肌肉可以通过自身的调节，使气道一直处于开放状态。所以说，虽然白天气流也会在喉部经过，但不出现鼾声。而到了夜间睡眠时，人体的神经兴奋性会下降，支配喉部肌肉的神经兴奋性也会降低。喉部肌肉不能维持气道全部开放，气道变窄变细，气流经过狭窄的部分产生鼾声，这和吹口琴、笛子等乐器发声的原理是相同的。除此之外，导致喉部气道狭窄引起鼾声的原因还包括鼻子内部的原因，如鼻中隔偏曲、鼻黏膜、息肉、鼻炎等，还有咽部的原因，扁桃体发炎肿大、软腭异常、舌体肥大或后坠、悬雍垂过长过大，会引起咽部气道狭窄。此外，下颌骨发育不良等也是气道狭窄的原因之一。总而言之，所有可以引起气道狭窄，尤其是上气道狭窄的原因，均可引发夜间打鼾。打呼噜的人可能并不知道自己打呼噜，特别是在集体宿舍或者自己的另一半有打呼噜的症状，那个鼾声如雷，真的非常影响休息。因为生活中打呼噜的人多了去了，于是很多人就把打呼噜当成生活中一种正常的现象，认为是睡得香的表现，反而打消了治疗的意愿。打呼噜的9大危害：1对心血管系统的影响。打呼噜是引起高血压的独立原因，患者反复发作，呼吸暂停，血氧饱和度下降，外周化学感受器敏感性增强，交感神经处于兴奋状态，导致血浆儿茶酚胺、肾素、血管紧张素水平增高，血管收缩，导致血压升高。这种高血压多表现为早晨醒来时的高血压，而且以低压高明显，不宜用药物控制，积极而有效的治疗后多可恢复。2打呼噜可诱发冠心病，缺氧使冠状动脉内皮受损，脂质易沉积在内膜下。低氧血症促使红细胞生成素分泌增加，使红细胞生成增多，血液粘度增加，血流缓慢，血小板在受损内膜处聚集产生血栓，引起冠状动脉狭窄或者闭塞。该患者多在夜间发作心绞痛，服用硝酸甘油类药物不能缓解。
3. 打呼噜诱发心力衰竭，鼾症患者呼吸暂停造成心肌缺血、缺氧和胸腔内压力改变，使心脏负荷加重，心输出量减少，引起或加重心脏病患者的心力衰竭。4. 打呼噜诱发心律失常，鼾症患者可有明显的心动过缓，部分患者出现室性早搏，这种心律失常是引起患者夜间猝死的主要原因。2. 对呼吸系统的影响，病情严重的鼾症患者可诱发呼吸中枢和呼吸肌功能失调，肺换气不足，出现严重的呼吸困难体症。若呼吸暂停时间过长，可出现急性呼吸衰竭。另外，鼾症患者可并发夜间哮喘，发生前常有严重鼾声和呼吸暂停。3. 对脑血管的影响，呼吸暂停导致低氧血症，红细胞代偿增多，使血液粘稠度增高。同时，缺氧时血管内皮受损，血小板凝结，二者都导致血流缓慢，诱发夜间缺血性脑中风，或因夜间血液升高而导致出血性中风。4. 对神经精神系统的影响。1. 日间嗜睡，鼾症患者由于夜间睡眠时反复发生呼吸暂停、缺氧且频繁叫醒，导致睡眠不完整，深睡眠缺乏，表现为日间困倦、嗜睡、注意力难以集中，在看电视、开会、驾车等任何时间地点均可入睡，严重影响患者生活质量和工作效率。因此，鼾症患者不宜从事驾驶、高空作业等有潜在危险的工作。2. 行为异常、性格改变，长期缺氧使脑细胞受损，出现智力减退、记忆力下降和性格改变，注意力难以集中，急躁、性情冷漠、压抑、敏感、猜疑、焦虑、沮丧、好动，易行为失当，甚至被当成精神病被送到精神医院就诊。5. 对内分泌系统的影响，打呼噜可以引起糖代谢紊乱，糖耐量降低，因此在鼾症患者中，糖尿病病人比例很高。6. 儿童打鼾后果很严重，儿童打鼾，机体缺氧还可导致丘脑、垂体调节功能紊乱，生长激素释放减少，是导致患儿生长发育缓慢的因素之一。长期张口呼吸导致特有的腺样体面容。7. 对泌尿系统的影响，由于打呼噜呼吸暂停时，胸腔负压增大，使回心血量增加，心房压力增高，心钠素的分泌增加，刺激心房利钠因子分泌增加，肾镜端肾小管钠重吸收率降低，其临床表现为夜尿增多和浮肿，严重者可出现肾功能不全的一系列表现。8. 性功能障碍，鼾症患者性功能障碍者比例很高，这也和机体缺氧、睡眠障碍、睡眠片段等多种因素有密切关系，因而在鼾症患者中，婚姻生活容易出现故障，离婚率较其他人群明显升高。9. 其他危害，打鼾还可以引起顽固性咽喉炎、红细胞增多症、晨起头痛、夜间盗汗、高血脂等。下图是非常经典的一个有关打鼾对于身体影响的机理图，由此可以看出，打鼾引起的并发症这么多，而且有些又很严重，应该引起我们足够的重视。然而，很多的打呼噜者的人并没有意识到自己打呼噜行为会给他人带来非常大的困扰。很多高校的住宿学生都会因为舍友打呼噜而怨声不断，因为呼噜声严重影响了血液压力，本来就很重的高校生的睡眠质量，从而影响到了他们的血液，引发一系列的矛盾。那么打呼噜影响他人怎么办？当别人说你晚上打呼噜的时候，你要承认，不要因为面子等因素死不承认，这样不仅对自己没有什么好处，反而更加引起别人的不满。承认就是一句话的事情，或许就能平息一场风波。当别人抱怨你打呼噜影响着人家的时候，你再要对人家说抱歉的话，对于心胸宽广的人定会宽容你，不会对此耿耿于怀；对于心胸狭窄的人更要抱歉，这样他也会少针对于你。虽然这样是丢了面子，但或许能赢得人心。不要因为打呼噜影响别人而让自己内心过于难受，这样可能会影响你正常的人际交往。所以保持爽朗的心态，仍然积极融入到人群中。最后有办法治疗的话，还是治疗吧。长期打呼噜对身体也会不好，所以为了自己的健康还有他人的睡眠质量，找专家咨询问诊吧。鼾症患者要注意什么？1. 增强体育锻炼，保持良好的生活饮食习惯。2. 避免烟酒嗜好，因为吸烟能引起呼吸道症状加重，饮酒加重打鼾、夜间呼吸紊乱及低血氧症，尤其是睡前饮酒。
3. 对于肥胖者，要积极减轻体重，加强运动。4. 酣症病人多由血氧含量下降，故常伴有高血压、心律紊乱、血液粘稠度增高、心脏负担加重，容易导致心脑血管疾病的发生，所以要重视血压的监测，按时服用降压药物。5. 睡前禁止服用镇静安眠药物，特别是老年朋友，以免加重对呼吸中枢调节的抑制。6. 采取侧卧位睡眠姿势，尤其以右侧卧为宜，避免在睡眠时舌软腭、悬雍垂、松弛后坠，加重上气道堵塞。可以在睡眠时背部背一个小皮球，有助于强制性保持侧卧位睡眠。最后，小关祝愿大家都有一个健康的好身体。原来打呼噜这其中藏有那么多的隐患，希望大家可以引起重视。如果您觉得通过此视频学到有用的知识，希望您分享给您身边的朋友。喜欢小关别忘记点击订阅哦，我们下期再会。